一个普通的咳嗽，却被3座城市4家医院集体诊断为恶性肺癌，患者差点躺上手术台，最后却被一个助理医生证实肺部无异常。对，你没有听错，这4家医院还是跨城市，但是结论是高度一致，恶性必须马上手术。你就说离不离谱吧。这哥们儿一开始是在广东东莞，因为咳嗽的厉害，就去医院做了一个 CT， 医生看完报告直接诊断为肺部结节恶性，还说要马上手术。他当时就觉得不对劲，自己平时身体挺好，怎么突然就癌症了？于是他没有立刻手术，而是选择了跨城求证，做了更贵的检查，结论完全一致，恶性不能拖延，否则随时有生命危险。到这步，如果是你，是不是都开始怀疑自己的身体了？但这位网友还是保持了一丝理智，又去了第3家武汉的一家权威医院。本以为权威医院能给出不同的答案，结果还是反复强调这是要命的事儿，必须手术。连续3家医院都这么说了，终于让他的心理防线彻底崩溃。他默认自己患上了癌症，回到广州后立刻联系医院，准备接受手术治疗。就在手术前的最后一刻，奇迹发生了。按照医院的惯例，术前需要做一次加强 CT。网友和妻子一起去医院取报告，主刀医生不在，只有一位助理医生值班。助理医生看完片子后说了一句：“你这个肺部很干净啊，什么问题都没有，你说你受得了吗？”你们说这4家医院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这4家医院在不同的3座城市，不同的医生，不可能串通啊，但结果是高度一致，都错了。这原因到底是出在哪里的呢？没人敢下结论，只能说在做重大决策之前一定要慢下来，多留个心眼儿啊！你就说是不是这么个事儿？